来，这个好朋友问题咧，讲到讲自己做啊，即马啦，有经这个啊，种餐厅哦，九月中吼，餐厅成烹调哦，有三个月一个这个啊，这个浪烹啦吼，这要人要甲你做来种青菜吼，做了那是种青菜，因为。啊，芹菜地吼、哦，通常因咧做诶时阵，伊拢有固定几个人吼、哦，会去固定去拔，伊会知影讲即地有种过无种过，是毋是有别人种过无种过，所以因足气诶，芹菜即连续诶种来较严重，对芹菜来讲吼、哦，啊，所以你即卖若是讲伫芹菜种刷了你到十二月啊嘛，吼，等于就是讲已经是即、這个。万冬的切啊，刷啊！你明年你等于是这个冬季卡啊，这只只整理你也要过来来补产哦。其实这不啥要紧哦，啊，只是讲这个种芹菜哦，芹菜地了，咱咧后呢一般吼、哦、就是讲那是咱芹菜咖喱吼、哦、咖喱的一个量会了较重一丝丝啦，所以我是建议讲你是不是那是要拍肥地的时阵呢可能就会当用。即、这个五合啊，是三十九啊，吼、哦，即啊，因为你用龙鳞菌，其实用五合啊，就足好用的呀，吼、哦，啊，算你会当拍底一包给伊，吼、哦，因为迄个早冬吼、哦，时间较长对无，吼、哦，啊，伊较冷，吼、哦，咱唔免赶紧去落肥，啊，但是咱卖拍冬薄薄啊，呢，吼，啊，即应该是还可以，吼、哦，所以呢，啊，即、这个部分来讲，应该是无啥物足大的一个即、这个影响，吼、哦，所以，但是就是讲，因为即个芹菜，吼、哦，芹菜因。咧使用的时阵，然后就是讲有诶吼，伊诶一个用一点啊，即薄基素吼，薄基素，你算啦，芹菜地料吼，上好是当互伊小花拍一下吼，就是讲卖水拍吼，啊先我拍打了，一般是安尼吼，拍打了你较粗胖过，你小可剁一下，啊即。无啥物要紧吼，我是感觉讲，即含咱水稻吼，真济拢是无安怎讲吼，大概拢无啥物相关啦吼，所以即应该是无真大一个即问题伫咧吼，所以那是要用，但是你即地那是经过今年伊那是甲你拔来种芹菜，伊明年就袂甲你拔，可能会让两三冬过伊开。哦，啊，你也是有人拢会问讲，啊，即有白果种芹菜吼，因为芹菜对芹菜伊通常有即个连作障碍吼，所以即无啥物款的解决问题，你会当放心，那是播产呢就很轻松吼，你会当继续该做落去，放心吼，无啥物款的解决问题伫咧吼。